同一天，李小冉和制片人丈夫徐佳宁也从国外发来喜讯，领证一年多的两人在比利时的布鲁塞尔完婚啦。和很多大爱海岛结婚的明星不同，李小冉和徐佳宁举办了一场浪漫的草坪婚礼，好友钟欣桐、应采儿、朱丹作为姐妹团亮相。